这十里红妆摆了快1个时辰了，裴家连个角门都不开，这意思还不够明白吗？能开门就怪了。听说是昨夜送嫁的队伍在城外十里亭遇了岔子，荒郊野岭的，一个姑娘家在那儿待了1宿，这带回来的还能是清白身子？沈姑娘，外头凉。二夫人念着2家长辈的旧交，特意嘱咐老奴出来递句话：裴家门槛高，沈家的理由太重，这桩喜事裴家消受不起。您原路回吧，也免得这街市上的风言风语脏了您的耳朵。你什么意思？我家小姐昨夜明明是……丫头，主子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昨夜是风是雨，裴家不问，沈姑娘也最好别提，这已经是裴家能给的最大的体面了。前世的今日，我也站在这扇大门外，我以为退一步，认下名节不清的污名，委身做妾，就能保全2家体面。可嫁入裴家3年，裴承安从未碰过我，他与我庶妹暗度陈操，将他明媒正娶抬为正室，他们设局毁我清白，将我踩进泥里，只为踩着我的尸骨，掩盖他们2房见不得光的死罪。星月，昨夜十里亭风大雨急，你受惊了。这退婚书你签了，裴家会对外宣称是沈家主动退了这门亲事。裴二公子还真是仁至义尽，这台阶立得够平了。拉倒吧，真要仁至义尽，就要关起门来说。大庭广众之下，装什么好人？姐姐，二公子费尽心思护你名声，昨夜的苦楚，咱们回沈家关起门来再说。你就签。既然你们裴家觉得我配不上这扇门，那好，开裴家祠堂。当着裴家列祖列宗的面，一笔一笔算清楚，我到底哪里不配？你一个未嫁女，名分未定，也敢妄言进裴家祠堂，不合规矩。婚书未废，我就是这门亲事的正主。怎么，二公子连裴家的祖宗规矩都不敢认了？祠堂的门槛，什么时候轮到一个庶出来堵了？让他进。选旨。你既然发了善心，放着沈家丫头进来，那这审问的肮杂事，二审就代劳了。你身子骨弱，听听便是。二审掌架，按规矩办便是。沈星月，昨夜十里亭山匪劫道，你一夜未归，裴家100年清誉，断不能容你。星月，签了吧。裴家立刻派人把你和十里红妆送回沈家，绝不为难你。姐姐，算妹妹求你了。你连嫁衣都沾了泥水，再闹下去，沈家的脸面都要被你干什么？知柔好心劝你，你还要撒泼！光凭几句山匪劫道的流言，就想废了2家长辈定下的婚契？从进门起，这丫头就死死抱着个破铁盒。沈姑娘，你费尽心机闯进祠堂，莫不是想拿这里头藏的什么伪证来诈我们裴家？二夫人说的对，这铁盒连锁扣都生了锈，指不定就是她用来脱罪的假文书。放开，别碰，滚开！伪造伪证，这罪名我担不起。你若心里没鬼，为何不敢让人打开？今日若搜出假文书，我便将你绑去见官。开盒可以，但这盒里的东西关乎裴家长房的根基，既然要开，必须请裴老太君亲自坐镇，全族见证。老太君今日进香礼佛，按规矩不见外事，须得明日清晨方可出关。今日开盒确实不妥，那就等明日辰时，老太君出关之时，在这香án前当众开盒。好，既然你要把脸丢到老太君面前，我成全你。我应你，为防夜有人做手脚，请族老贴封，二夫人盖印。明日辰时，祠堂钟响，当众开盒。明日辰时，请老太君验凭证。但裴家的门风，今夜就得验清楚。来人，把他押去片房，叫稳婆来验身。二审，人既然站在这里，便是来议长房的婚事，当众押去验身，未免太不把长房放在眼里了。你今日就算搬出天王老子，这规矩也破不得。二夫人说的在理，事关裴家血脉门风，马虎不得。长房公子，此事你便莫要插手了。老太君，昨夜偏房稳婆虽未验出身子有明显破损，但这丫头彻夜未归是实。这披风，这断掉的玉簪，都是从她栖身的废庙里搜出来的。外头早就传遍了她和山匪不清不楚的安扎事。裴家的100年门风，绝不能毁在她手里。沈家丫头，物证在此，流言沸天，你还有什么话讲？昨夜十里亭的污名，我自会查清，但今日这祠堂不是为了这件破披风开的。昨夜二夫人当众立誓，
若这盒中凭证为真，裴家不得私退婚。死到临头还嘴硬，就算那破盒子里真装了你沈家什么稀罕的定亲宝贝，凭你现在的名声，裴家也绝不可能要你。我要开盒，查的不是我的名声，查的是今日站在这里的人，到底谁有资格退这门婚？开盒。老太君，这破盒子根本没……大呼小叫什么？拿出来！这是老太君，这是当今圣上的御赐黄绢，呈上来。不必劳烦，这婚纸我亲自拟。圣上御赐婚纸在此，沈氏嫡女，书慎姓程，许入裴氏厂服，结两姓之好。听清楚了吗？当今圣上御笔亲批，沈氏嫡女许入的是裴氏长房，不是你裴家二房。这不可能！当年定亲，明明是长房病弱，由二房代为接驾，定的是承安，这婚纸上怎么会写着账房？当年长房示威，二房代掌家权，你们便对外含糊其辞，将厂房的婚约张冠李寨落到你裴承安的头上。你们瞒得过满京城，瞒得过当今圣上吗？就算是长房的婚纸又如何？你一夜未归，名节尽毁，长房也绝不会要一个伤风败俗的女人入门。这婚，裴家退定了。裴承安，你只不过是裴家一个庶出，你凭什么退长房的婚？圣意大如天，裴家自然不敢抗旨。既然皇上指了这门婚，这裴家的门槛，你便跨进来吧。把玉姐请出来。慢，皇命不可违。裴家供着你这道旨意，可裴家列祖列宗的规矩，皇上也不会强按着我们破。这披风上的烂泥，满京城的风雨都是实打实的。名节有亏者，不配录入玉牒。沈家丫头，你带着旨意进门，裴家全你的体面，但在后院辟间偏房，添副碗筷也就是了。这族谱上不会有你的名字，100年之后也入不得裴家祖坟。不错，有了圣旨又如何？上不了玉牒，你在这深宅大院里，也不过是个无名无分的游魂。十里亭的泥，总有干掏掉土的一天。脏水泼得再满，这裴家也多的是清水。这你洗不洗得清，是你自己的事，但这族谱落不落笔，是裴家主事人的事。长房大公子病科难起，这裴家内外的钥匙都在我二房手里，我今日便替裴家做这个主。这玉牒你上不得。二夫人站得这般高，是要替谁做主？自然是替裴家长房的门风做主。二房代掌家权是个代字，二夫人踩着长房的香案台阶，把皇上赐给长房的旨意按在偏房里。不知道的还以为这供桌正中央的牌位已经跟着换了姓派了。沈姑娘慎言，二房对裴家绝无此心。二婶打理裴家，向来是事无巨细的，只是长房的香火还在，这越俎代庖的罪名，二婶还是别沾的好。
厂房公子，御赐的旨意我带来了。门外的10里红春和10里亭的一身泥水，我也一并带进来了。泥水会不会脏了厂房的地砖，日后自有分晓。但这只指着长房，二房做不了主，族老也挡不住皇恩。这卷黄卷，长房接还是不接？把婚纸拿来。长房的赐婚，长房接了。老太君、大伯公，旨意长门接了，但这门外的10里红妆，裴家宫中绝不能收。二夫人说的在理，圣封赐婚这门亲事，裴家捏着鼻子认了，但这裴家的宗规绝不能破。大伯公明鉴，这嫁妆若进正门，裴家的脸面就全毁了，必须原路抬回沈家。大伯公放心，这红妆从角门进，不拆封条，全部抬入长房的侧库。荒唐！长房大公子沉疴难起，连屋门都出不了。长房院里几个伺候的下人，哪里看得住这么多箱子？你把这些晦气东西塞进裴家内院，安的什么心？夫人的嫁妆，长房自然会看着。婶婶多心了，还没到病入膏肓。这把长啸落锁后，除了长房的人，任何人不得擅动。老太君，这既然入的是长房自己的院子，选址既然应了，老身便不干涉各房的私务，开角门迎嫁妆入册库，此事不必在意。二夫人有令，恐生事端，去后脚房，天黑前找个人牙子埋到西山的死矿里，死活不论。嬷嬷，大白天弄个大活人出去，万一让人撞见……蠢货！后脚房落着死锁，只要把那赶车的弄走，10里坪的事就永远死无对证。快去！是。小姐，王嬷嬷让人去后脚房，要把昨夜给我们赶车的小厮偷偷发卖去黑矿灭口。我们沈家的赶车小厮，他昨夜在10里亭被冲散，为何不回沈家报信，反而被关在裴府的后脚房？奴婢不知，王嬷嬷只说弄走他，10里亭就死无对证了。若是寻常山匪劫道，二房天一亮就会把他绑去祠堂，让他亲口指认我彻夜未归，将我钉死在耻辱柱上。二房不让他露面，反而偷偷锁起来灭口。走，去后脚房。小姐，锁打不开，里面有人吗？我是沈星月，不想死就出声。大小姐，救命！他们要杀我！昨夜10里亭到底怎么回事？他们本想留活口逼我画押，逼我做伪证，说是我收了您的银子，故意把花轿拉去废庙私会野男人的。我死活没敢按手印，过了一宿。大小姐，昨夜根本没有山匪，大路点的官道路牌被人重新刷了红漆，指到了10里亭的死路上。我先救你出来，跟着我去指认二房。退后！姐姐怎会在杂物房做一些粗鄙之事？真是有失沈家的体面呢。我方才路过假山，听二房的嬷嬷说，这后脚房里锁了个偷主家东西，还勾结山匪的刁奴，正等着发卖去西山的死矿里受苦呢。姐姐，你现在可是长房的准少夫人了，若是让人看见你跟这种死不足惜的刁奴纠缠不清，只怕这勾结山匪私会野男人的罪名又要落回姐姐头上了。姐姐，快把砖头放下吧，二公子还在前厅等着呢，不如咱们回去。姐姐，你这是做什么？我好心来劝你，你竟拿砖头砸我！好心？你方才站在这里，3句话就把勾结山匪的死罪扣在了门内这小厮头上。你审过他了？查过口供了？我也是听二房的嬷嬷说的。
姐姐，这小厮为了活命，什么瞎话编不出来，你可别被他骗了。既然是听说的，那你现在就站在这里听个清楚，听听他昨夜在十里亭到底看见了什么。住手！沈星月，你一个未过门的心腹，在裴家后院殴打庶妹，成何体面？放手！这丫头受了刺激，发了失心疯。来人，把她拉开，关回客房去。别碰我家小姐！长房大公子在此，谁敢动刀？二婶好大的威风，长房定下的夫人，二婶说关就关。选旨，这沈家丫头在此处发疯，我是怕她伤了人。你要开门。里面的人是十里亭的活口。评书。大公子，大小姐，昨夜根本没有山匪，是有人把官道岔路口的路牌改了方向，把迎亲队伍引去了十里亭的死路上。一派胡言！迎亲队伍几十号人，走的全是定好的官道，怎么会看错路牌？定然是你唆使。口供可以造假，留在木头上的痕迹造不了假。去十里亭岔口查路牌，验车辙。大公子，看这里。旧孔洞指向东关道，有人拔了旧路牌，重新钉了一块上去，把方向转到了荒道。哼，也许是顺天府修缮路牌重新定的，这能说明什么？小姐，找到了！旧路牌被人拔下来扔在草丛里了，上面还挂着东西。沈星月，你莫不是想说这穗子是劫道的贼人留下的？笑话！哪个山匪劫道还会挂着这等繁琐的配饰？你休想拿这种无主之物来攀马！二夫人说的对，劫道的贼人当然不会挂着穗子，但这半截穗子根本不是贼人留下的。大公子，请过目。评书。大公子，二夫人，看这结扣用的是双股绞丝的盘字结，线材是乌金丝，这满京城只有裴家内院管事腰间挂着的玄铁腰牌，才会统一拍发这种盘字结的乌金穗子。那又如何？这只能说明有裴家管事路过此地。凭什么说是裴家人换的路牌？我想起来了，前日傍晚，花轿离这岔路口还有5里地时，是王管事骑马脱离了队伍，说是要往前探探路。二房管事借着探路的由头，提前快马赶到岔口，用新牌子替换了旧牌子。只是天黑匆忙，他的腰牌穗子被旧铁钉勾住，应声扯断了半截。二夫人，看来昨夜换路牌的根本不是什么山匪，这第一个该查的是你二房去探路的王管事和他腰间的牌子。十里亭的旧路牌上挂着半截断穗，王管事的腰牌上恰好少了半截，断口齐整，丝线合缝。老太君、大伯公，小人昨夜奉命替迎亲队伍探路不假，但这穗子小人实在不知是何时断的。大嫂刚进门，急着立威，这般捕风捉影，若是传出去，外人还以为大嫂是在记恨我退婚的事，故意搅得裴家家宅不宁呢。承安这话在理，荒郊野岭快马加鞭，随身物质被荆棘藤蔓勾断，再寻常不过。单凭这个，定不了人的罪。大伯公明鉴，昨夜风大天黑，小人的马受惊，确实窜进过路边的野草丛，定是那时被树枝荆棘刮断了穗子。小人凑巧把穗子断在十里亭附近，这真的是天大的巧合啊！听见了，巧合罢了。沈姑娘，你一夜未归，受了惊吓，看什么都像贼。裴家体谅你，但这戏唱到这儿也就够了。评书，把牌子拿近些。十里亭的荆棘倒是长得奇特，能刮断乌金丝的树枝，竟还能在这玄铁的边缘
留下一抹红。十里亭那块只错路的新路牌，上面的红漆刚刷不久。王管事昨夜换牌子时走得很急啊。不是，这不是路牌上的漆。王管事，你这腰牌上的红泥红漆，可是今日在府里干粗活时蹭上的？说实话。对，是今日干活蹭上的。老太君，今日清晨，小人带人搬运沈家的那120排红装入册库，嫁妆箱子全是新刷的红漆，小人出了大汗，定是那时不小心蹭在了腰牌上。沈姑娘的10里红妆，外头刷的可是新漆，下人搬运沾染了些许，也在情理之中吧。沈家虽不如你们皇亲国戚，但这嫁妆箱子用的也是正经的朱砂漆，色泽明艳，而不是这市井路政用来刷木桩的烟匝的暗红土漆。王管事，这朱红和暗红，烟匝的到底是你，还是……王管事，你把头抬起来，看看这上面供着的是什么？这是裴家100年的列祖列宗。你一个奴才，敢在这祠堂正中，在祖宗牌位当前满口谎言，伪造官道路牌，意图劫杀朝廷赐婚的心腹，这是欺君的死罪。裴家大可把你交出去顶罪，但你留在府外的一家老小，能指望谁来保命？你是想死后连这裴家祠堂的门槛都进不来？好啊，你看看你有没有脸去面对列祖列宗？好你个欺上瞒下的刁奴，你究竟背着裴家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是谁指使你的？小人只是一时糊涂，小人只是个听差办事的，是二公子身边的晏叔拿了50两银子，命小人去换的路牌。晏叔说，二公子实在厌恶这门亲事，只要改了路牌，让沈家花轿在荒道上迷路，错过了拜堂的时辰，二房就能以心腹务实、八字相冲为由，名正言顺地把这门婚退了。小人真的只是奉命去换牌子，想让沈姑娘迟到而已。小人根本不知道那废庙里怎么会冲出拿刀的人啊！老太君明鉴。退婚不成，便改换路牌，毁我清白。二公子，这裴家男人的手段，今日算是让我开眼了。老祖宗大伯公，这恶奴血口喷人。孙儿这几日一直在前院待客，哪有空指使他去换路牌？定是有人收买了他。评书。大公子早料到有人要对口供，老奴在城门外把刚要出城的晏叔请回来了。老太君，大公子，不关二公子的事，都是小人自作主张。小人想着，若是花轿在荒道上迷了路，错过了拜堂的吉时，裴家便能顺理成章的退婚。小人真的不知道会有歹徒劫轿啊！原来是这起奴才为了逢迎主子做下的糊涂事。既然承安是被蒙蔽，按宗规将这奴才押下去严惩，给长房心腹一个交代便是。慢着，内院伺候笔墨的小厮，随手便能拿出巨款。你一句话，就能调动拿着大刀的壮汉去劫轿。夫人问得好，不过夫人似乎忽略了一件事。评书，那条荒道上的车辙有多深？回大公子，那条荒道黄土干硬，但昨夜的马车车辙足有3寸深。花轿和箱子全被截停在岔路口，一辆空马车压不出3寸深的车辙。那条被你们清空的荒道上运的是沉重的重物，二房拿我沈家的花轿做掩护，封死官道，难道是为了借着夜色运送见不得光的东西？毁我清白是假，清空官道是真。
到底运了什么见不得光的东西？小人，那箱子里装的是……姐姐，太好了，姐姐没事就好。原来只是下人改了路牌，走岔了路而已。我还当真信了外头那些嚼舌根的，说姐姐在破庙里跟一群粗汉待了一整宿，真是吓死妹妹了。姐姐这般清白，怎么会去那种地方呢？破庙一整宿，大伯公，心腹夜宿破庙，名节有亏可是另一回事。我裴家100年的清白门风还要不要了？大嫂，你在破庙的这一宿，是不是该给个交代？妹妹方才说，外头传我在哪里待了一宿。破庙啊，现在外头都在私下议论呢。青罗，带人。小姐，这是昨日清晨四处嚼舌根的李婆子，她招了，是拿了银子专门散布您在破庙的消息。姐姐带个婆子做什么？我也是在街上听了一耳朵才来的。前夜花轿遇袭，裴家嫌丢人压下消息，直到昨日卯时，裴家才派人去报信。可这婆子说，她拿钱办事的时候，天都还没亮。沈之柔，昨日寅时，裴家的信还没出府，而昨日卯时，你就已经在人群里看我一夜未归了。你是怎么做到未卜先知，连散布流言的人都提前安排好的？姐姐说笑了，自然是沈家下人半夜出去采买，听街上的打更人说的。我一早听说，急得连早饭都没吃就赶过来了。打更人，好，既然破庙附近有打更人，那自然也有别人。大伯公，十里亭虽偏，但破庙对面就有一个茶水摊，附近还有守夜的庄户。既然妹妹说不清楚，那便派人去十里亭，把茶水婆子、打更人和守夜人全带回祠堂，当面对质，看看前夜到底是谁把我送进破庙，又是什么人在破庙外头守了一宿。胡闹！你还嫌裴家不够丢人？女子名节本就是越描越黑、越查越脏的事。大嫂，母亲这是在保存体面。那破庙里三教九流什么人没有？若不查清，这盆脏水才是一辈子洗不掉。二夫人既然怕丢脸不肯派人，那我自己去请。这是裴家内院，我看哪个二房的下人敢跟你去十里亭丢人现眼？评书，长房去请。长房护卫点6个人去十里亭，把卖茶婆子、打更人、守夜庄户分开带回，分成3辆马车，路上不许他们交头接耳。去吧。回贵人们的话，前夜破庙里确实住了人，但就2个女眷，一个小姐，一个丫鬟。半夜隔壁水月庵的老尼姑还去送了热水，根本没有什么山匪强盗进去过。小人作证，那辆马车停在破庙外头时，那位小姐是自己走下车的，清醒得很，没有衣衫不整。后来几个穿制服的汉子就把马车赶走了，再没人靠近过。二夫人，承安公子，人证俱在，前夜根本没有山匪凌辱，也无贼人近身。所谓名节尽毁，不过是有人拿钱买通婆子，故意捏造的流言。这山匪劫道的局破了。原来大嫂前夜过得如此安稳，倒是我们白担心。可是大嫂，既然没有山匪，那前夜是谁把你送去破庙的？大哥，这长房的腰牌你怎么解释？这从头到尾就是长房自导自演的一出好戏。大哥先毁了大嫂的名声，让沈家退无可退，然后再装模作样的出面接下婚纸，好白得这120台十里红妆。好啊，我说长房怎么这么积极的要接这门亲事，原来是算计好的。来人，去长房的侧库给我搜，把那护卫给我揪出来。大哥，铁证如山，你还有什么话说？大公子、少夫人，查清楚了，昨夜扣在后巷的那几个大箱子，里面装的根本不是丝绸布匹，全是被封了死口的违禁盐铁。好你个裴玄芷，你不仅自导自演劫庭花轿，竟还敢私运盐铁陷害二房。老太君，大伯公，私运盐铁是满门抄斩的大罪，长房干出这等谋逆之事，这是要连累整个裴家。快，二房护院听令，把裴玄芷和沈星月这2个意图谋逆的罪人给我拿下，堵上他们的嘴，押送顺天府。我看谁敢动。二夫人，
想往长房头上扣谋反的帽子，也得掂量掂量你们的身份。你们口口声声要私自拿人，可知我嫁入长房的这道圣旨，是我亲自跪在御书房外求来的。我是当今圣上亲赐的长房心腹，没有圣上的旨意，今日谁敢在这祠堂里动皇上亲自赐婚的人，就是藐视皇威。滚烫！他的手怎么会这么烫？长夫全是常年握刀磨出的硬茧。夫人护肤心切，不过这等场面还是让男人出来担当，免得外人说我裴家长房要靠着女人来保护。你的腿不是废了吗？你的病……二婶，我若不装了这3年的废人，你们又怎敢如此肆无忌惮地把西山的盐铁一车一车地从我长房的眼皮子底下运出去？若不是借着昨日你设下的这出节庭花轿的局，我还真不能把你们逼得连夜清空官道，转移这批谋逆的死罪之物，甚至还想着栽赃长房。你诈我！裴玄芷，今日你们俩谁也别想活着走出这祠堂！给我杀了他们！就说是长房谋逆拒捕被杀！上！上旨到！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裴家涉嫌私运盐铁，意图谋逆，即日起，裴府上下严密封锁，任何人不得出入半步。念审视嫡女与裴家长房夫妇2人暗中查访，或案有功，特免裴家长房一脉，无需查办圈禁。钦此。二公子，裴国公今日早朝已被陛下拿下，打入天牢了。裴家的诸位，准备好接查办吧。二房倒了，长房就干净吗？裴玄芷，你敢翻完这府里的账吗？带走。禁军封了司库，二房的底不是几本明账能看穿的。顺天府查明账，我查暗账。二房敢拿我的花轿做掩护运货，账本上必定留过印子。小姐，上个月的进出项全是炭笔，一蹭就划，不用看字，看装订。初7、15、念2，前后页码都被撕了。这几天有什么讲究？4方城门换房，二房吞不下这么大的量。这账后面还有人。二房是替罪羊，买家催得紧，他们才急着借嫁妆箱子出城。有指右下角反复出现这个印。老奴早年跟老国公去过北地，这是北地马帮烙印。哪家的马帮？10年前被靖王府收编，如今归靖王府外庄管。好一个靖王府！没规矩，见了父亲，连声父亲都不会叫了。沈老爷今日来，若是喝茶，茶已经上了；若是别的，直说。星月啊，你如今长了裴家长房的印，沈家在外头也有光。裴家2房倒了，长房正是用人的时候。你大哥虽是庶出，也是个能干的，兵部、户部，你替他谋个7品主事不难。还有城南几间盐铺，让你二叔去照看。自家人总比外人放心。看清楚，城东2间旺铺，南郊300亩良田。这是我生母当年的嫁妆名册原件。城东2间旺铺，南郊300亩良田，在我母亲病故后3日，过到了二叔名下。你母亲病故，沈家要周转，我是你父亲，用他几间铺子怎么了？嫁妆册在，田契也在。沈老爷若想试，我明日便请顺天府看看，再借我的名义往裴家伸手，这本册子就摆到公堂上。你这个忤逆不孝的！送客。没了娘家撑腰，我看你在裴家怎么活！沈姑娘留步。公公，我们大公子在书房。大公子不必惊动，皇上口谕，只宣沈星月
即刻单独入宫见驾。抬起头来。那天在裴家祠堂，朕的禁军就在门外。要是裴玄芷没站出来保你，那本盐帖账，你还敢往下翻吗？回皇上，臣女查案看的是物证、钉痕、漆色、车辙印，这些东西不看人脸色，不管有没有人给臣女撑腰，他们都在那儿，变不了。你不怕死？怕，所以才更要查实。活人权衡利弊，难免会改口，会撒谎，但证据不会。臣女不指望别人来保，只信查出来的真相。不信活人，只信死物，这话倒是句大实话。这牌子调不了一兵一卒，但宫里的旧账册、太医院的废脉案、宗人府那些见不得光的底档，你拿着它，都能调出来看。皇上，朝中能臣无数，这牌子太重，臣女不明白，为何是我？裴家向来是朕的心腹，裴玄芷也是把好刀，锋利，能在前朝劈开一条路。可朕的身体，朕知道，若哪天朕走在了前头，太子还小，光靠他一个人在前边挡明枪，防不住暗处射来的冷箭。朕要你们俩一明一暗，替新君把这江山守住。沈家在朝为官的长辈众多，若论辅佐，你们沈家那些长辈在官场里泡得太久，心眼被长在算计和明哲保身上了。当年朕刚登基，也是主少国矣，那时候敢不管不顾，死心塌地替朕挡刀子的，只有你祖父。朝堂上最不缺的就是聪明人，但新君身边得要个死心眼儿。朕不需要你去学前朝那些老狐狸的制衡之术，朕只要你用这双查案的眼睛，替太子看清暗处伸出来的手。但凡有人敢在太子的衣食住行、内廷琐事上做手脚，你就替朕把他揪出来。这差事，除了你，朕谁也不信。臣女领旨。沈少夫人，我家王爷听闻长房接印，特命小人送来番地土产给少夫人压惊。小姐，这是来探口风的。王爷赏赐，裴家怎么敢辞？抬进后院，箱子不用封，直接开。不是说番地土产吗？怎么过了边关税口？因为这东西不是番地来的，是从禁贸口岸进来的，同一套印。他们不怕我们知道？他们在告诉我，顺天府查不到他们头上。小姐，这底下是空的。北山大营，盐铁300斤，白鹿装收。拿上箱子，进宫。皇上，裴家长房贼喊捉贼，西山盐铁押运车上的轮毂铁印刻的是长房兔记，请皇上严审裴玄芷。裴玄芷，你无话可说。臣说100句，不如物证一件。物证在殿外。宣沈星月入殿。朝堂重地，妇人怎可入内？朕宣的，让他说。这是二房交接盐铁的残账暗号，这是晋王府昨日送礼的火漆封条。晋王府送礼用的是装过盐铁的旧箱。北山大营盐铁300斤，白鹿装收，直角残印有一个晋字边，白鹿庄早从名册上抹掉，宗人府暗册里还记着，他是晋王府外庄旧名。大人还要替晋王府认下这桩谋逆吗？沈星月，这案子再查下去，藩王根基会动，你还查不查？查。掌柜，这已经是今天第4家了，码头药铺全被查了，罪名全是涉嫌二房余案。青罗姑娘，这摆明了是有人要断裴家的活路。外头都在传，是长房借盐铁案私吞二房产业，连宫里的药材路都被卡住了。左边是明账，平价盐、北山大营药材，宫中供奉。这3条用裴家正规车马走。评书带府兵押，谁拦？按劫夺军需论。
这几家米铺和布庄最不赚钱，留着做什么？做饵。东街布庄开门，撤护院，等他们来砸。裴家的买卖，今日起在京城绝迹，都给我砸！砸我裴家一间空铺子，就想绝裴家的迹？晋王府的刀这么钝？我们是顺天府办差。顺天府办差，领晋王府外庄的银。太后懿旨，清河郡主暂居裴府长房别院，由裴家照看起居。本郡主既住进长房，外头怎么称呼，不用姐姐教吧？太后只说暂居，没说入谱。裴家的宗父册，还轮不到外头的人替祖宗落笔。裴氏家规，新妇入门手查人丁，造册归库。你敢查我的人？报籍怪，姓名、就职。老奴在宗人府挂了名，岂是你能审的？宗人府女籍里没有刘贵家的，晋王府外庄的月银册里倒有这个名字。郡主带进来的不是裴家嬷嬷，是晋王府的人，他们打的不是争宠的主意。眼睛进门，刀也进门。那就让宗人府先看看这只眼睛。沈星月，你就算嫉妒我，带着皇家赏赐，也不能推我下水啊！我推你。栏杆断口朝内，郡主不是被人从后面推下去的，是自己往后压断的。还有你主子落水，你却往后退，你躲得倒快。我没有，你胡说！谋害皇亲，裴府审不了。拿着这块牌子，把他和刘贵家的送宗人府合集问话。我不去宗人府，郡主救我，是你让我这么做的啊！你闭嘴！人送走，晋王若心疼，就自己去宗人府捞。一边收空市面上的盐，一边造谣是我们扣货。10万斤盐，不是几只箱子能藏住的。这5日进城的煤船，船帮水痕压得太低，运煤的船不该压成盐船的样子。煤船运盐，几家煤站背后的东家都是钱大富。钱大富的独女3个月前给晋王府长史做了填房，现在查抄。裴家去查，就是越卷，得请个脾气硬又不怕死的人去看煤。陈老大人，老夫退了，不理朝堂事，请回。城南10万斤盐发霉，百姓吃不起官盐。我不求大人理朝堂，只求大人去看看煤。煤站藏盐，库房总单盖的是晋王府外庄印。陈老大人，您这是做什么？咱们这儿是正经卖煤的司库，里头全是一堆黑渣子，脏了您的官靴可怎么好？让开！大人，没有顺天府的查抄文书，就凭您一张嘴要硬闯，就算是御史也坏了规矩吧？晋王府的长史大人可是我们东家的。瞎了你的狗眼，看清楚上面的印。奉旨查仓，砸！盐，老天爷，全是好盐！外头官盐断了5天了，他们居然把盐藏在煤堆里。前季煤掺的入库单，上面盖的是晋王府白鹿庄的私印。京城没缺盐，是有人想看着你们饿死。顺天府造册，按朝廷评价放盐。裴家长房出银两，垫补今日所有差价。至于这帮人，拿铁链锁了，带走。他等不及了。
宗亲们这几日走动频繁，外头有暗言，说国赖长君为了大魏社稷，好一个国赖长君，传密旨给裴玄志封九门，京郊3大营，不见虎符，任何人敢动，杀。传沈清月，让他带谕令入宫，谁敢拦，拿谕令砸碎他的脑袋。王爷，今儿个立冬了，内廷的风有点凉啊。太医院那边的火炉还是没动静，3天没生火了。东宫里头可只有一位7岁的皇孙，这小肩膀哪扛得住即将到来的暴雪？风雪再大，也有宫墙挡着。宫墙若倒了呢？靖王殿下的兵马就在京郊，自家人总比外头的风雪懂规矩。王爷早点备下雨伞，日后才好在朝堂上站稳脚跟呢。皇爷爷，喝水。臣妇替他端。他手太小，端不稳这江山。手会长的。宣旨在外头，他是刀，你守着他，做着大卫的锁。臣妇绝不落锁。沈少夫人，陛下咳疾，乃是多年旧疾复发，太医院真的是束手无策了呀！所有的药方都是按规矩开的，绝无半点僭越。昨日的方子上写的是百年老参。太医令，睁大眼睛看看，这是什么？这是炉头，炉头性寒催吐。陛下如今虚弱至极，用此物入烧，这不是补气，这是催命啊！这刀子是谁递进去的？少夫人饶命！奴婢真的只是端药，里面的东西奴婢一概不知啊！内廷熬药过3道手，2道眼，你一个小宫女，确实换不了。靖王府外庄马帮的印子，刻在内廷太监的脖子上。说吧，他在等什么？王爷的铁器就在京郊50里外的风明口，只等里头那位烟气假遗诏一出，王爷便是奉旨入京，名正言顺，你们全得死。所以他在等遗诏。陛下病重不能逝世，今有密诏在此，宣靖王殿下即刻入京，辅理朝政，以安天下。宣沈欢月入殿。朝堂议事，你一个外命妇，有何资格站在这里查验陛下的密诏？凭他，拿来。这批江宁织造局的雪浪纸，上月初3才入户部库房，而陛下的御笔因为咳疾，2个月前就彻底封了。陛下是用2手抓笔写的吗？纸张之事或许是内务府调度有误，但这上面的传国玉玺红印做不得假。顺天3年，先帝祭天，玉玺失手磕落，左下角边缘磕掉了一丝。各位大人看看，这份密诏上的红印圆满无缺，造假也麻烦看看旧档。这诛九族的买卖，你们做得太糙了。假诏已破。陛下，真诏在哪儿？横竖，太妙！陛下密诏已下，靖王即刻入城，尔等还不速速让开，迎宗室入太庙告祭先祖。没有陛下手令，任何人擅闯太庙，杀无赦。陛下已经昏迷，你们这是乱臣贼子，抗旨不遵，冲进去！
先帝旧物，天字7号位，1、2、3、7。太庙种地，你一个妇道人家敢在这里放肆，拿下！大魏真诏在此，谁敢上前一步，就是当着列祖列宗的面谋逆。你说是真诏就是真诏。真伪不便口舌，只认印章指骨。玉玺左下缺口，江宁制造局按水文绢帛，还有陛下避先帝名讳少写的一笔。各位王爷看了半辈子圣旨，这东西造得了吗？真诏，这是真诏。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东宫有后国本已定，立皇孙为皇太孙，课成大统，命裴玄执掌京畿兵马，辅右主安社稷，命沈氏星月持御令，护太孙居中，至亲政还令。钦此。陛下驾崩！7岁小儿坐龙椅，裴玄轾卧冰，沈氏掌诏。京城已经没人了，拔营，清君侧。大公子，靖王的大旗竖了，前锋借着奔丧的名义，离京城只剩不到100里了。他奔的不是丧，是龙椅。京郊大营我全带走，城里只剩禁军和顺天府的几百个衙役，怕吗？先帝把那个7岁的孩子交给我了，我不死，就没人能把他从椅子上拖下来。等我回来。小姐，他们在关门！宗人府有令，国丧期间9门落锁，任何人不得出入，快关！先帝谕令在此，今日手碰了这扇门的，全按谋逆记名，明日抄家灭族。青罗，奴婢在记里。站住！把小皇帝留下！青罗，带他往太庙跑。先生，我们去哪儿？进太庙。小姐，太庙后面是死巷，进去了就没退路了。我不退。大魏的天下，认的不是谁兵多，是玉玺，是宗人府的金册，是这太庙里的祖宗牌位。你坐在这儿，玉玺在你手里，你就是正统。他们敢进来，就是反贼。臣是，宗人府有令，
接幼主去别宫安置。立刻把人交出来，免你一死。安置。大卫的皇帝就在他家祖宗的牌位跟前，需要你们几个乱臣贼子来教他怎么安置。幼主年少，难安天下，靖王乃是长辈，带兵入京辅政，才是顺应天意。你一个妇人，莫要挟天子以令诸侯。先帝遗诏在此，金册玉玺在此。今日这台阶，我只给你们2个选法：第一，捡起地上的笔，在金册上画押，跪下奉幼主为君；第二，下令让你们身后的这些兵踩着寺庙的台阶冲上来，当着大卫列祖列宗的面，把皇帝的玉玺抢走。选吧。臣等奉幼主为君，吾皇万岁！昨天才2两，靖王把粮道卡了。幼主无德，这是天要绝靖城。查清楚了。城东城南6家大粮商仓里堆满粮，故意不卖，银票上全有靖王府外庄暗记。断粮逼宫，母亲留下的7家旧仆慢，牌匾挂上了吗？挂上了。裴家城外3个暗仓，昨夜也把粮运进铺子后院了。开仓、熬粥。平价放粮，裴家的粮撑不过5天，所以不能只放粮。请顺天府的人来。6家粮商，一个不许跑，账本封存，粮仓贴封，谁敢拦，就按靖王同党拿。大卫律哪条规定不许商人自己定粮价？自己定粮价，把账册给他们看。每食粮进价不到300文，今日挂牌5两。更要紧的是，你们收的是靖王府外庄的银票。靖王说清君侧，可他买空你们的粮，让你们饿着肚子替他撞城门。这不是救民，是拿你们的命铺路。6家屯粮，按律查抄充公，分发全城。神仙举报！封城门，把这封急报拿给百官看。青州急报，裴玄之所部被困青州死谷，粮草尽断，京城完了，还不请靖王入京主持大局？青州来的。青州雨后是洪宁，你薛底是京郊没回，人没到青州，军报倒先到了。裴家军报封蜡里都会交进一根马尾毛，这个没有。火息能重交，命不能重报。
少夫人，裴将军飞鸽暗信。裴玄芷不是败了，他在等晋王进府。小姐，盐铁暗杖、熬药内侍供词都印上去了，这能挡住晋王的兵吗？挡不了兵，但能剥他的皮。晋王者大齐，靠的是贤王辅政的名分，这皮剥了，他就是私卖官盐养死士、谋害先帝的乱臣。京城九门、官道驿站、京畿州府各王府门前全贴。这印制我见过，黑心粮商的银票上也有。王爷，各路藩王接到告示，答应借调的粮草全扣下了。沈星月，他拿几张纸，断本王半条路，那就抢玉玺，传令京中暗桩，今夜动手，把小皇帝劫出来。小姐，走！开密殿。沈娘娘，朕是不是守不住皇位了？有臣父在，不会。前线大捷，裴将军在青州死谷，破晋王前锋，斩敌将，粮道已夺回。盐铁真杖、死士腰牌、伪造败报，3样东西都指向晋王。诸位还要称他摄政长辈吗？王爷，前锋全军覆没，京中百官已联名上了定逆书。传令全军弃守辎重，轻骑南下，先断沈京约。晋王6万主力往京城扑，裴将军还在后头追，京城守军不足2万，怎么挡？臣请太孙移驾南都，迁都避战。迁都可以，先把先帝遗诏撕了，把玉玺交给晋王，再请幼主从龙椅上下来。谁来？刀架在脖子上，名分能挡箭吗？裴玄芷守的是兵线，诸位守的是名分线。兵线破了，还能再打；名分线退了，大位就换主了。迎晋王者，今日起记入逆党名次，日后清算，谁也别说自己是被逼的。臣等愿随幼主守京。陛下，看清楚，他们不认玉玺，只认这身龙袍还在不在京城。裴玄芷大军已在青州断粮死绝，京城守军不足2万，破城只在旦夕。交出龙椅上的小儿，打开城门，晋王保裴家满门不死。青州难民血书，晋王沿途屠村充粮，晋王军中粮草空袋，里面装的是煤土，伪造退位诏书，玉玺盘龙少刻一爪，军粮都靠抢的败军，也敢来京城称大事已定。两国交兵，不斩来使。今日不斩他，明日投降的念想就会挂在你们脖子上。头颅挂到正阳门，告诉晋王，京城死守。青州难民血书，晋王沿途屠村充粮，晋王军中粮草空袋，里面装的是煤土，伪造退位诏书，玉玺盘龙少刻一爪，
军粮都靠抢的败军，也敢来京城称大势已定？两国交兵，不斩来使。今日不斩他，明日投降的念想就会挂在你们脖子上。头颅挂到正阳门，告诉靖王，京城死守。这批粮是西门守将李参将用盖印粮票换走的，他不换好粮，换这种吃不饱的，说明他不打算让手底下的人死守。属下立刻去西门拿他。不用，门关得太紧，外面的狗不知道从哪儿进，让他开。攻城，火攻！放箭！何为？一个都别放跑！王爷，退路断了，沿途36个州府城墙上全贴满您私运盐铁谋害先帝的账本拓片，他们全闭了城门。王爷，退路断了，沿途36个州府城墙上全贴满您私运盐铁谋害先帝的账本拓片，他们全闭了城门，1粒米也不给。裴宣旨，沈清月，别馆里全是高祖血脉，你们敢放一箭，本王拉着大魏祖宗牌位一起陪葬。裴宣旨，你一个外臣，敢强攻皇陵，弑杀宗亲的罪名，你裴家背得起吗？这罪名，裴家不背。先帝遗诏传位太孙，宗人附除名文书，靖王谋逆，已从狱责除名，各地州府具降回文，天下藩镇无一人认你，挟持宗亲。一个连祖宗御敌都上不去的叛党，也配拿高祖血脉做筹码？黄口小儿，你靠一个女人和一个武夫保命，懂什么帝王之术？陛下，乱臣不配教君王，拖下去，按谋逆论处。拖下去，按谋逆论处。臣拼死进言，靖王之乱已平，天下兵马理应尽归朝廷武库。裴宣旨官拜太保，手握京郊3大营兵马，齐齐审视，以外命妇之身司掌先帝谕令。宗人府暗策，调度内廷救人，臣附议。内外大权独斩，恐生祸光，王莽之祸。靖王刚下葬，这帮酸腐文臣就开始卸磨杀驴。少爷，怎么不能交？这道折子递的正是时候。刀太利，这道折子递的正是时候。刀太利，仗打完了还放在枕头底下，换谁都睡不踏实。天无2日，臣子手里的权是君王借的，借来的东西要在主人开口妥要之前送回去。明日我进宫。靖王已平，京郊3营不该再由臣一人总主，臣请交换虎符，由兵部重编军策。裴家的西南商路盐铁也理应划归护兵2部管辖。国库拮据，西南商力颇丰，朝廷接管本就理所应当。大人说的极是，30护兵2部管辖。国库拮据，西南商力颇丰，朝廷接管本就理所应当。
大人说的极是，36关文牒沿路账目尽在此处。账册交清，出了这道门，西南商路隐窥与裴家无关。禁军何在？当年若你认下那一夜的污名，二房的账不会翻出来，靖王的盐铁线也不会漏。龙椅上坐的是谁？那是皇家的命。当年若你认下那一夜的污名，二房的账不会翻出来，靖王的盐铁线也不会漏。龙椅上坐的是谁？那是皇家的命。我查的是我自己的命。若这局棋重摆一次，还在这十里亭，你还会查吗？查。